他的出拳快如闪电，德夫乔克一般丝滑进攻能快速吞噬对手，他的下巴也脆得像蛋卷，被重拳击中瞬间倒地，比碰瓷还快。职业生涯首发就开场54秒并连续击倒两次 KO 汤师，对拳迷来说，他被 KO 的画面比他胜利的比赛还要记忆深刻。这里是巨鹿格斗，今天就来讲一下这位被称为玻璃下巴的五届世界拳王阿米尔可汗。身高1.78米，体重63公斤，职业生涯战绩34胜5负。作为一名天赋型拳手，阿米尔可汗从进入职业生涯就以拳速快到你蒙圈的高超技术战无不胜，甚至还有人怀疑过他会不会是世界上拳速最快的男人。3年18场比赛全胜，并且13场 KO， 5次卫冕 WBO 世界拳王金腰带，也说明他的实力超群。加上英俊的容颜和稀疏的胡子，让无数不看拳击的人也开始留意这位明日之星。然而，如此完美的拳王却有着最致命的玻璃下巴，而最能展示出他玻璃下巴的两场比赛，第一场就是2008年9月6日拳王金腰带卫冕战，阿米尔可汗面对来势汹汹的布雷迪斯，对手同样从进入职业生涯就豪取19连胜，两位拳坛冉冉升起的星星对决，本应该是场精彩对攻大战，然而仅在开场30秒，可汗就被击倒了，站起来摇摇晃晃，动作直接引起全场支持他的女粉丝骚动。我的 GG 怎么被击倒了？对手怎么能放过这个追杀机会呢？从过去3个毁天灭地的环游世界大摆拳，直接把这位拳坛帅哥 KO 到擂台角落。此时离比赛开场仅过了54秒。第二场是在2016年5月7日，此时的可汗已经在轻量级堪称战无不胜，刚刚5次卫冕的 WBO 轻量级拳王金腰带，这是他第一场身上中量级的比赛，就挑战了当时风头最盛的阿瓦雷兹。在第一回合，可汗展示了他闪电般的速度与激情拳击风格，连续几个重拳组合让阿瓦雷兹有点反应不过来，而似乎阿瓦雷兹并不想在第一回合表现出太多进攻意志，并没有打出多少组合，而第一回合就这样风平浪静地度过了。慢镜回放看到可汗的这手进攻完全打在阿瓦雷兹头上，也面不改色，花岗岩的下巴也不是盖的。台下阿瓦雷兹家里人看到慢镜时也心疼地哭了，看到家里人哭得这么梨花大雨，阿瓦雷兹也在第二回合开始发力了，多次想把可汗压到擂台边发动进攻，但可汗似乎早有准备，利用组合拳进攻和脚步移动逃脱，阿瓦雷兹的速度也确实还是跟不上对方。当慢镜回放这拳假装击腹，实则打下巴的一招，也看得出阿瓦雷兹就是冲着他下巴去的。进入第三回合，阿瓦雷兹的进攻变得更加猛烈，每一拳都狠狠地往可汗的下巴砸过去，似乎用侵略性的压制告诉他，兄弟，轻量级你是王者，但来到中量级这就是我的天下了。而可汗到了这一回合，似乎用速度完全没有优势，即使击中了对方也完全没伤害，只能不断地靠游走躲开进攻，这样下去有点危险。第四五回合，可汗依然用快速的组合拳控制比赛，但依然没有阻挡阿瓦雷兹打下巴攻势。最后来到关键第六回合，阿瓦雷兹依然用不紧不慢的步伐组织进攻，他不需要打快，只需要打重，每一次重拳都可能是致命的 KO。 1分钟时，这是一次下巴的重击，可汗笑了，他有点慌了，动作有些迟缓，进攻开始变慢，连续不断的被击中头部，属于可汗的倒计时开始了。完全没有预兆，阿瓦雷兹一个摆拳，可汗瘫软在地上，双眼睁大，玻璃下巴也被打碎了。此刻阿瓦雷兹马上走上前跪下关心对手，也许阿米尔可汗已经努力训练下巴坚硬度，但只有面对顶级对手时，才真的能验证你的抗击打能力。从这场比赛后，可汗的玻璃下巴也越来越被人诟病，天下武功无快不破，但火云邪神也是有着坚硬的下巴才会说这种话。这是巨鹿格斗，格斗可以像电影一样优雅，我们下期见。